结婚前。嗯，媳妇儿，做什么好吃的？给你做红烧排骨。哇，这排骨这么好啊！啊，看。哇，全是一大块大块的。你不是爱吃吗？买的肯定是买好的。你看，我来，我来吧。需要我帮忙吗？不需要。啊，你等着吃就行了。我来吧，媳妇儿。不用。啊，我来帮你。我不用你啊，厨房油烟大，你天天上班也怪辛苦的，你去外面歇着，做好了肉我叫你吃就行了。你厨房怎么能是男人待的地方呢？我来就行，快去吧。呜，走吧走吧，哎，走，我做好了你再来。媳妇儿，我媳妇儿真好。快快快啊，吃饭。好了媳妇儿啊，哎呀，可以媳妇儿做的就香。嗯，来。饿了，烤韭菜。饿了，韭菜。你以前回来就管我问吃这个吃什么吃什么。我是你的老八子呀，看着我就想着吃。结婚前你可不这样。结婚前什么样了？我知道你结婚这样，我就不说了。天天回来跟我问吃，也不能天天吃韭菜啊。天天那点鼻涕嘎嘎，有韭菜吃就不错了。现在还失业了，现在喝西北风了，来。这个窗户也打不开，走去阳台，走走走，吃吧。今天晚上韭菜喝西北，韭菜就着西北风一块吃。不，你媳妇儿，你现在对我怎么这么厉害了？我对你怎么厉害了？你以前没结婚之前那个温柔、善良、顾家，那个贤惠的媳妇儿去哪了呀？为什么我变成这样？为什么？为了什么？你为什么呀？你不反思一下你自己吗？你还有打人？你回来就跟我问吃，喝凉水，来，喝凉水，凉水都没得喝，喝凉水你都胖。那个大胖子，你自己减肥就行了，还吃饭。我不吃啊，媳妇儿，我不吃。他俩不吃了。他俩吃，他俩当然有肉吃了。他俩有，我就没有啊。对，你是我生的。太好了。找你妈吃肉去，起来。看就够了，看就够了。天天问我吃肉吃什么吃什么，哎，连个肉没有肉也不行。成吗？自己做去，想吃什么自己做。锅里有芹菜，锅里有韭菜，快去把韭菜给我煮熟了，烤一烤，炒一盘端上来，今天晚上你的晚饭。要不然就喝西北风。我回去出去吃大餐。